胃食管反流所引起的咳嗽呢，它主要是白天咳嗽为主，啊，这个比例占到了75%。那么剩下一部分它是白天和晚上程度相当的，啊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就是说很多病人会伴有反酸、嗳气、啊胸闷等一些症状，啊胸骨后不舒服这些症状。但是呢，这些症状的发生率啊，并不是说每个人都有，可能这个嗳气和这个胃灼痛有一半的患者会出现啊。那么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跟进食相关的咳嗽大概占到了2/3啊，所以这个也是它的一个特点啊。所以但是呢，反酸的病人不一定他所表现出咳嗽就一定就是胃食管反流咳嗽，这个而且跟它的程度并不正相关，不一定你反流的程度越严重，比如说反酸嗳气程度越严重，它可能咳嗽会越严重。所以这一类的大的疾病呢，是比较难以诊断的，它的特点比较多样，它的表现有一点多样。但是我们最后抓住几个，一个是白天咳嗽，第二个呢是跟进食相关的咳嗽啊，第三个就是它伴有反酸和嗳气这些胃食管反流的症状。这几个特点是有助于帮助我们诊断